OK 啊，什么情况这是？这是在 Scantree 上捡了一个包，跟 Security 说没有收到是吧？没有找到是吗？我交给 Scantree 那个。希望不要是。哦。是不是应该能戴手套？对，里边有钱包，有化妆包。Oh my gosh！ 没有，好像没有，没有，有卫生巾。可以在那，你来吧，你来处理这个吧，你比较擅长。反正吃完饭再说吧。好吧。我从起点站滴溜到。准备好了。来吧。这个小心炸了啊！哎呀！靠，吓我一跳。没什么，就是化妆品啊。都有什么？你说我们这样老翻人家东西会不会不好呀？没事，看有没有身份证，找到他，然后给他。没有，就是化妆品。就是化妆品，全都是化妆品。有没有比较好点的化妆品？说说这个人品味。这个是 CC cream 吗？还是 BB cream？ 我没用过这个，看看什么色号，看看什么色号就知道这个人是不是很皮肤很白，是不是白？对，你在分析他是哪里的人是吗？对，感觉挺白。挺白的是吧？有可能是，有可能是，应该是，有可能是亚洲人。哎，我看看，这是 YSL 的那个唇颊两用的，又可以做腮红，又可以当口红的。这是眼线笔吧？哦，眉笔。我感觉是个外国人。外国人是吧？嗯，不像中国人。对，中国人也不会把这包丢了。我觉得不是中国人，因为他用了很多开价的牌子。什么牌子？开价就是那种 drugstore， 就是 Shoppers 啊什么那种比较便宜的那种。中国人化妆品一般都比较贵，一般都是就是整包都是名牌。哇，好了，我觉得就是外国人，一个白皮的妹子。好了，这个就先放这儿。唉，分析结束，真的是术业有专攻啊！像男生的话，对这个可能一般都不懂，所以我们该怎么办？这个怎么处理？就交给 Scantree， 还是交给 Scantree。不过我估计他也不一定会再去找了，费劲帮他怎么找。但是还得交回去。刚才捡到了，地铁站捡到，然后没有办法交给那警察，因为警察没有找到那个专门那个地铁站那个 TransLink 的警察，所以我们只能把它带回来了。然后现在让我们来分析一下这里面的东西，看看到底属于是亚洲人呢，还是属于是老外。刚刚 Christiana 已经分析过了，我给倒出来。我天哪你！首先我先分析一下这个包，这犯法吗？这里面没有什么值钱的东西啊，这犯法什么呀？别人的私人财产，等会儿给他装进去。问题我们不知道是谁啊。这包怎么样？这个包感觉挺新的，然后因为它这种黑色而且绒布的，其实很容易弄脏的，但是它没有特别脏，所以我觉得这还是比较新的，应该没有多久。还有你看这边还有一个贴的那个保护层、保护膜还没有弄掉，应该是刚买不久，应该是买什么东西送的。从这个颜色上来看，颜色比较深，女孩的肤色是比较深的颜色。你看它的遮瑕、这个珠光颜色都是偏深的，你看跟我的皮肤比起来，就都比较深。偏黑。遮瑕是干什么的？遮瑕就是脸上有斑斑点点或者有黑眼圈的时候，这是 YSL 的那个，对，这个颜色也是比较适合那种肤色深的。这是什么东西 ？Skincare Moisture Cream， 有点 CBC 的感觉。在加拿大的亚洲人，一般老外啊，一般白人他不太会用这种东西。这个眉毛的颜色应该不是老外的颜色，应该是亚洲人的颜色。咱们才是老外呢。我是从我的角度讲的，而且这是韩文，有没有看到？当然不是说有韩文的化妆品就一定是韩国人啊，但是它应该是亚洲妹子，没错。亚洲人会有啊，应该是个亚洲妹子，要不就韩国，要不就日本。日本是不可能了，日本人他不用韩国。他会比较对，日本人可能会用自己日本的东西。所以他现在结论是，对他的这个，你看他的化妆棉，我本来以为是这个化妆棉就是黑的，然后先看这个颜色的话，它这个真的肤色比较深，一般韩国人的话会比较白一点，所以我觉得 CBC 的可能性比较高。就是它是 CBC 或者是亚洲 KBC， 就是韩国人在这儿生的，也是有可能的，因为他们都会去晒黑嘛。哦，这也是韩文的，反正应该是亚洲人，应该没什么错，因为我老外他不太会去买韩国的。Christiana， 你觉得说的对不对？我再看看。对，这也是一个韩文的，已经有1、2、3、4个韩文的东西了。这个不是这牌子我都没见过。对，在大统华没有是吧？
大脑还没有，有可能他是韩国人自己买的，有可能就是韩国人。而且很多东西都已经很旧了。明白。只有这个包是比较新的。 OK 啊，对装进去。你应该想的是怎么去找到这个人，分析这一哦堆干，啥？分析这个人在哪儿解的？天车站。在哪个站？哪个站啊？去口亏了 Skytrain 站。啊，那就哦，可克兰那边应该口亏人就是韩国多。人很多啊。是 King King George。 George，Surrey， 那就可能是咱们这边。你说在 Surrey 那边的？今天早上的穿适应的那些警察。就是对有那些穿适应那些制服的人。那我们去哪儿找那些人？对啊，我说当趟有没有很多站会有，结果我上这个站没有。别人用过也有细菌，交给天车站的呗。只能交给天车站的。的话，我可能交给天车站的那些 security 或者 lost and found。这对别人来说，这是我会这么做。Mickey Works 的那个频道的话，希望如果谁认识的朋友掉了这个的话，也可以问 Mickey 去拿，对吧？放在你的 Facebook 上面去。视频留言吧，视频留言有没有人掉或者了这个 Facebook 上也发一个。对，这基本上。但是如果我一把它今天晚上放回去了呢？对，如果就是去那个 Translink 找你去不找？去找那个就是那个什么天车站的警察，去找天车站的人去拿，我们就把它交给天车站的人。